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橙子乐园。今天我们要给大家介绍泽特奥特曼最新的玩具情报。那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都有哪些新的玩具呢？这里有泽特奥特曼的各种形态的软胶，然后还有泽特奥特曼的变身器。首先让我们来看一下奥特曼的软胶玩具情报。第一个要给大家介绍的是这个泽塔奥特曼的初始形态，我们可以看到他的头上只有一个头标，然后彩色计时器是 Zeto 的形状。那你们觉得这个软胶看起来怎么样呢？让我们来对比一下，电视里面的泽塔奥特曼是这个样子的，然后软胶的形状是这个样子的，他们看起来一模一样呢。介绍完初始形态的软胶，让我们来看一下其他的三个形态。第一个形态是这个，这个是泽塔奥特曼的 Alpha Edge 形态。我们可以看到它有三个头标呢，然后这是它的软胶的形态。来对比一下电视里面的泽塔奥特曼 Alpha Edge， 然后再看一下我们的软胶。右边这个是他的作战的姿势呢。那泽塔奥特曼的 Alpha Edge 形态呢，是由赛罗、赛文还有雷欧三位奥特曼的力量融合变成的呢。那看完泽塔的第一个形态 Alpha Edge， 让我们再来看一下他的第二个形态。泽塔奥特曼的第二个形态叫 Beta Smasher， 那 Beta 是字母里面的 Beta。然后 Smasher 是冲击的意思，可以叫 Beta 冲击。右边这个是电视里面的形态呢，可以看到他戴了一个眼罩，然后胸前有很多勋章，和佐菲奥特曼、泰罗奥特曼的很像呢。全身是红色的，是一个肌肉非常强劲的奥特曼，应该是力量型的。它是由这三位奥特曼的力量融合变成的，分别有初代、艾斯还有泰罗奥特曼。看完泽塔奥特曼的第二个形态，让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第三个形态。泽塔奥特曼的第三个形态叫 Gamma Future， 那 Future 是未来的意思，我们可以把它叫成 Gamma 未来。然后右边这一个是他电视里面的形态，来看一下他是由哪三位奥特曼融合变成的呢？那我们可以看到他是由迪迦奥特曼、戴拿奥特曼还有盖亚奥特曼三位奥特曼融合变成的。那介绍完奥特曼的软胶玩具，让我们来介绍一下奥特曼的变身器套装。这一次的奥特曼变身器叫泽塔雷射，左边和右边好像有两个刀刃呢，然后这些圆孔的地方可以装载这些奥特曼的勋章。这个是奥特曼勋章的盒子，可以把勋章保存到盒子里，然后有一张奥特曼主角的卡片，还会有一张捷达奥特曼的。那它是怎么玩的呢？这里是玩法的介绍，先把卡片装载到这个泽塔雷射上面，可以看到它的刀片只有一个呢。把左边的刀片往右滑，就可以变成泽塔奥特曼的原始形态。哇哦，看起来好简单啊！然后再通过装载三位奥特曼的勋章，就可以变成不同的泽塔奥特曼形态了。那刀片向右滑的时候呢？读取到不同奥特曼的信息，会发出不同奥特曼的名字，应该是一个发声发光的玩具，然后还可以发动必杀技呢。像这样子把刀片往右滑的时候，可以发出它的 Zestim Kosen， 这是初始形态的必杀技。然后在装载奥特曼勋章的时候往右滑，可以发出不同形态的必杀技呢。那目前发售的这个泽塔奥特曼最强变身套装里面有这么多东西呢。
那它的发售是在6月20号，正好是泽塔奥特曼上映的那一天呢。那以上就是今天又给大家介绍的泽塔奥特曼的简单的玩具情报。总结一下，有奥特曼的软胶，分别有原始形态的泽塔的第一个形态阿鲁法 Edge， 然后是泽塔的第二个形态贝塔 Smash 贝塔冲击，还有它的第三个形态叫做 Gamma Future， 就是 Gamma 未来。那你们更喜欢哪一个形态呢？可以给我留言哦。另外我们还给大家介绍了泽塔奥特曼的变身器，还有简单的玩法介绍，是一个发光发声的变身器玩具呢。通过装载奥特曼的主角卡片，还有装载奥特曼的勋章，就可以发出变身的音效和必杀技的音效了。还有它的附属玩具，这个装载奥特曼勋章的箱子，还会有不同的变身套装。好了，那以上就是今天的玩具情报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